目前的高端家用投影设备中，什么技术才是标杆性的指标呢？答案当然就是原生 4K 和影院级色彩表现。对于电影爱好者来说，拥有一台性能卓越的原生 4K 投影仪，无疑是实现家庭影院梦想的关键。最近我搞了一台明镜 W 系列电子级影院机 W4000， 它在某东上售价是2万多元。添置这么一台投影仪会是什么样的体验呢？它和市面上几百元、几千元的投影仪区别又在哪呢？我们马上开始本期评测。作为一台售价2万多元的电子级影院机，和其他几千元的投影仪差距有多大呢？首先，最不一样的就是它没有自带播放系统，需要我们另外连接播放设备。但这也恰恰说明了明镜这台机器更专注，绝不会为了其他附加物而牺牲一点画面效果，专精于电影播放的影院机。性能方面 ，W4000 在技术上实现了100% DCI P3 色域覆盖，真正从源头上实现了完整的色彩还原。要知道 DCI P3 就是目前 4K 电影在使用的统一行业标准，无论是前期拍摄还是后期制作，电影制作方都采用了统一的色彩标准。作为摄影师的我也自然非常在意色彩，色彩的准确表达往往反映了很多讯息，比如对人物性格的描述、剧情转折的推动等等。除了故事本身，色彩很大程度上占据了还原导演创作意图的作用。一旦偏色那个画面想要传达的意思可能天差地别。下面我们直接开始实片测试，让你感受一下它的重要性。首先来一部老电影《八美图》，它是一部2002年法国和意大利合拍的喜剧悬疑类歌舞电影。虽然是一部20多年前的老电影，但是在明镜 W4000 的解析下，画面明亮生动，甚至我能通过主角眼睛感受到主角的情绪变化，而且色彩还原准确。几位女主着装艳丽，红色系热情奔放、大胆无畏的凯瑞特，黄色系豹纹元素、高傲与成熟的盖比，绿色系年轻叛逆、青涩的小女儿凯瑟琳。如果此处产生了像这样的偏色，那我们对导演的意思会产生完全相反的误解。同样的道理，我们再来测一部新电影《沙丘2》。在室外沙漠环境中，清晰的画面细节仍然是这台设备的亮点。例如哈克南家族族人皮肤圣白中带点暗黄，与庞大的身躯形成鲜明的对比，暗示了他们潜在的健康问题。主角保罗在自己家乡宫殿里的场景虽然暗淡，但仍然能看到多种色调，表现出安逸和放松的感觉。而哈克南家族场景通过阴冷灰暗的色调，表现出威权主义和极具压迫感的变态氛围。色彩表达准确，加上明暗对比刻画得很出色，可以把我们从现实中拉到影片当中，感受大战之前的紧张感。我们再看没有这些细节的感觉，沙漠就是一个色片，根本不会有沙子本该有的颗粒感。好马配好鞍。最后再来一部豆瓣评分最高的电影《肖申克的救赎》。明镜 W4000 同样把明暗对比刻画得很出色，亮部和暗部层次解析都清楚明确。弗兰克·德拉邦特是一位执着于人性探索的导演，对光和色彩运用也是炉火纯青，也更能营造氛围和情感。暗色调有效传达主角路遇的压抑和绝望，在暗场景中非常考验显示设备在 HDR 技术上的实力表现，得益于明镜独家的千区控光技术和动态黑位技术，最大程度保留了黑暗和明亮区画面细节，把每一帧画面分为上千个区域，每个区域单独调光，暗部和亮部互不影响，营造出影片原有的强烈光影对比。使用阴影来强调出角色面部线条和情感状态更清晰，特别是在表现角色内心挣扎和冲突时，阴影的使用增强了戏剧张力，使观众能够感受到角色的心理变化。如此用心设计的光影，若是因为设备原因没能体会到导演的意图，那真是一大遗憾。好在我手里这台 W4000 没辜负导演的用心，也没辜负我的期待。外观设计上，外壳采用纯黑色吸光设计，可以有效避免在观影过程中机身反光。
造型柔中带刚，机身重量刚刚好是 6.6千克。打开机身正面的保护盖，可以看到6组10片镜面组。我们在千元投影仪上是看不到这么复杂的镜面组的。镜面组旁边是一个散热孔，可以有效将光源产生的热量用最短的时间散出去。机身顶部有2个无损镜头位移旋钮，方便我们更好的适配我们的观影环境。打开机身顶部的防尘滑盖，可以看到对焦和变焦拨杆，这也是传统品牌电影机保留的最原始的坚守。按键也是贴心的设在机身左侧，方便我们操作。接口在机身后面很齐全，大家看一下。总结下，明基 W4000 这台家庭电子影院机，投影效果确实要比千元投影仪强太多。不仅有着超清的画质，更有对颜色精准把控和细节的保留，让我在观影时也更容易沉浸到电影情节中。不过它的价格也不便宜，2万多元。如果你预算充足，并且和我一样对电影有一定的追求，希望在家里能够享受到影院级观影体验的话，这台既可以驾驭电子影院，又可以适配客厅的 W4000 是不二之选。一台影院机，一个无比沉浸的私人电影世界。好了，以上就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有什么疑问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最后，求赞、求投币、求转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